哎呀，怎么就2月12了？好像19号开学，那寒假不是只有7天了？舍不得家里26度的空调，舍不得随时随地的热水，排骨晚上再烧啊！舍不得家里的饭菜，我不想开学。Later 就不能不开学吗？不想去学校。是啊，对呀，哪个学校21号就开学啊21号，我还以为19号开学，那不是多2天假期？白捡2天假的感觉谁懂啊？继续玩喽。飞没捡，车没学，放个假啥都没干，不行，得学个习弥补一下。Later 果然一学期就偷懒，又冤枉我！你看，我这几门课的笔记都整理完了。这么快？对啊，我新换了华为 Mate 配的 Air。平时上课记不下的都能通过 AI 多人语音转写实时记录，字写潦草了还可以用 AI 字迹调整，笔记记得清清楚楚，学习效率也杠杠的。那这个买的值啊！看来生活费给的多，你也攒了点。明明是现在很划算，好吧？限时优惠加上国家补贴，能便宜700多块，一下省好多，省下的钱还能配个键盘呢。这样啊？那有这么好的平板继续学啊？一个寒假都没见你学。嘘！哎呦，个鬼项目摊在这里挡路，收起来！马上走了，收什么？那也得收。这家真是1秒都待不下去了，恨不得现在就开学。Day 2各位乘客，欢迎搭乘。我不想开学，不想去学校，我想待在家里。Later 哎，婷婷来了。哎，有没有想看电影啊？可以啊，啊，我也去。哎，刚开学还不查寝呢。那我们再唱歌。可以。哎，走。